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60后退休生活阿 Miu 啊。有网友就问我在清远的港式奶茶价钱怎样啊？我今天就带大家去两个不同地方喝下午茶。第一个就是位于市中心商场里面的港式下午茶，吃的就是大家平时在茶餐厅里面吃的下午茶套餐。第二家就是一个环境优美的美林湖的商业街里面，吃的就是西式的下午茶套餐。究竟他们的质量和价钱又怎样呢？我去片之前就提一提大家，你们看完我条片之后，如果喜欢的就请点赞、订阅和按旁边的小钟仔。好，我们现在去片。第一间要带大家去吃下午茶的就是在旧城区里面的城市广场。广场里面就有很多食肆的，下面整个广场都是吃茶的地方。上面都有很多食肆，这里有一间食寿喜烧的猪扒包专门店，还有自助火锅。这么多选择真的花多眼乱。最后呢，我们就在看餐牌和美团搜寻之后，我们就选了这一间太喜茶记。一走入餐厅就看到它的大招牌上面就写着捞乜都掂啊，但是里面的格局就非常之宽敞，不似得好像香港的茶餐厅那么逼仄啊。它的墙壁上面还有一张大的告示板，上面写着餐厅里面的特色食物。我老公见到黯然销魂叉烧饭，他就说想吃了。另一边的墙壁上面就贴了很多广东的俚语啦，或者是茶餐厅的食物啦，还有香港街道的名称。我在美团就选了这个双人下午茶餐，39.9元，两份茶点和两杯饮品。这个价钱在香港一份下午茶都买不到，平均每人都是20元。我们就点了有一口西多和一只炸鸡髀，两杯嘢饮。我老公就爱咗奶茶，我爱咗个柠檬茶。一睇佢都闻咧，好香啊！呢两个，不过两样都系炸嘢嚟嘅。老公，你顶唔顶得顺啊？系咁意啦，系咁意啦。本来咧，佢咧就想食咧黯然销魂饭，但系我话唔得啦，我哋唔可以食咁多淀粉质嘅。佢有茄汁喎，咧呢个茄汁咧。仲是亨氏的茄汁嚟噶喎，你嫌熱氣，你唔好愛佢嗰排皮啊！啲雞髀都好明。你個奶茶滑唔滑 ？O K 啊，滑。個雞髀咧，個皮佢炸到好脆好味，但係個雞肉咧，我就嫌佢炸得光身啲咯，冇唔係好 juicy 嗰個感覺咯。個檸檬茶咧，俾咗啲薄荷葉落去，所以就有好香嘅薄荷味。我試下呢一個一口細多士先。哎呀，扁咗啦！頭先咧個姐姐咧問我哋，煉奶使唔使分開上？我哋話好啊咁，但係咧嚟到嗰陣時候咧，都係淋咗上去嘅。嗯，好味咯，咬落去咧，夾一聲，淋過去，裏面好軟，上邊好脆卜卜嘅。39.9元，不過你呢邊食嘢仲抵啊！以呢個價錢食二人下午茶套餐，我個人認為性價比就非常高啦。我老公今日咧仍然念念不忘嗰個黯然銷魂叉燒飯，仲要話要揾一日去食。不過唔使70元就有兩個主食一個小食，再加兩杯飲品就真係幾划算嘅。另外一個要帶大家去食下午茶嘅地方咧，係距離清遠市區33公里嘅美林湖。倘若如果自己揸車大概40分鐘的車程啦，美林湖咧就係一個範圍好大的生活社區，位於清遠同埋花都的交界處，裏面咧有原山的山林啊，同埋天然的大湖。居住的區域咧有高層的洋房啦，同埋別墅區，又有商場啦、購物街啦、水上活動中心啦，仲可以浸天然的温泉。喺疫情前咧，我曾經嚟到呢度浸温泉，都好舒服下噶。今日我哋食下午茶的地方咧就係食街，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食肆。我哋咧就揀咗一間賣麵包西餅嘅 cafe 食我哋今日嘅下午茶。哇！啲咖啡好香啊！睇下先。呢度咧就放咗好多款式嘅麵包，
在它的對面呢就放了一個餅櫃，蛋糕的款式呢就不是很多。現在還有套餐，蛋糕加飲品$40一份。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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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點前還有半個鐘，有半個鐘，好啊。我們呢就選了兩個套餐，有兩件蛋糕，兩杯飲品，每份$40，兩份呢埋單就$80。餅店室內的地方很寬敞，可能今天是閒日的下午，所以顧客不是很多。今天的天氣呢就很好，我們選擇坐在戶外。蛋糕的質素和我們香港的連鎖餅店差不多，兩杯咖啡的味道呢就夠了香濃了。以這個價錢在清遠消費呢就是算偏貴的，但是加上的環境就值得一試了。我今天的介紹就來到這裡，如果你是喜歡的就請點讚，如果你未訂閱的話就請你訂閱和按旁邊的小鐘仔。好，我們下條片見，拜拜。